我们要挑战一下史上最懒的做饭方式。如果你比我更懒，但是呢，你做出来的饭菜又比我更简单、更有营养、更好吃，那么欢迎你发弹幕或者留言来打我的脸，我的脸就放在这儿。首先，我们在电饭煲里面放一大勺大米，加入一些橄榄油、盐、胡椒粉和米粒搅拌在一起。再拿一个番茄，用刀在上面老老实实画个十字，不要搞创作。这个时候要准备玉米粒、胡萝卜粒、青豆粒，像这样包装的杂菜，在各大超市、卖场都有卖。把这些料均匀地铺在米粒上面。光吃素菜营养是不够的，增加一些肉类蛋白可以帮助我们更好地与懒癌做斗争。所以我们自己切了一些咸肉平铺在上面，加入凉白开，刚好没过食材就可以了。把电饭煲的内胆塞到电饭煲里面，选择煮饭，按开始。懒人沙发，手机。1 hour later. 用筷子将西红柿的皮去掉，把米饭搅拌开。这时候要配一些拌饭酱。这里是网上测评的前10名的排名，这样我们最懒的懒人饭就完成了。请你不要说白米饭配拌饭酱更懒，谢谢。我们下个视频再见。